先跟我回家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不哭了。怎么不进去啊？那里面是你弄的。怎么样，漂亮吧？不是，是不是我最近太忙了呀，忘记今天是什么纪念日了？你要干嘛？你先放手。我不放手。你是不是要求婚？看破不说破，这已经是我的第三次求婚了，我希望可以圆圆满满的结束。我现在刚从打击里走出来，你不会这么残忍再打击我一次吧？是哦，这已经是第三次求婚了，那我是不是要装作不知情的样子？哇，这些花好好看啊，是你买的吗？你为什么要买花啊？薛姿，你等我一下。我真是出师不利。喂，薛总，明天你是云马，代表斯诺去办一下上爵的股份移交。股份移交什么意思啊？我们都被卫青耍了。卫青和卫压社的苦肉计，里应外合，合并了上爵。你难道什么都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啊。真的吗？我还以为你是他派到我身边的卧底呢。不是，我他什么都没有告诉我。看来他也没那么信任你啊。知道了，薛总，上局的事儿我会处理的。那先这样吧。小宁，小宁，怎么了？怎么叫你都没有反应啊？打游戏呢，没听见。待会儿再玩吧，我们聊聊。聊什么？一个让所有人都可以彻底的忘记过去的宁飞，记住现在的你的办法，你想不想聊？什么办法？打完了没有啊？我的情绪都快酝酿没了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吗？你是不是有话跟我讲？有啊。我从进门开始就一直找不到机会说。不是求婚，是别的。我劝你还是吃过晚饭再跟他说吧，不然你这顿饭恐怕吃不消停。你的意思是他会很生气啊？嗯。你听我解释，我本来是想求完婚再跟你说的。求完婚再告诉我？你是想等我戴上这个戒指就没法反悔了是吗？不是，是我想说我们先开心一些，这样不开心的事情就比较容易忘记。把不开心的忘记，然后继续做你的傻白甜是吗？你不告诉我是不是怕我会阻止你跟薇安这种上不了台面的计划？从头到尾我都像是一个傻子一样蒙在鼓里，你们居然还让我参与其中，天天去盯着薛姿，怕他搞小动作，想尽一切办法让你开心，让你振作，是不是在你眼里我就像是一个笑话一样啊？不是这样的，我之所以不告诉你，我是因为觉得你知道的越少你就越安全，
毕竟你天天都在他们两个身边。所以你是怕我在人前露馅，还是怕我会出卖你啊？不是，我算了。如果你一直没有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我是不会原谅你的。我。如果你连诚实守信都做不到，那还谈什么婚姻啊？你李明晨，厨艺没得挑。一天到晚就等我们投喂，是不是？还有你，你跟冰秋菊吵架的时候，他跟你吵架没？嗯，没有。不像宁飞，一天到晚跟我吵架，还要我去哄他。明晨哥温柔体贴，伟清就只会自以为是。啊，你是来给我分散火力的？还是在给我增加火力啊！我也想低调，实力不允许啊。走，你放开我，我还没喝完呢。你等我。林菲菲，老婆。林菲菲，你去哪儿？你每次都是嘴上说的好听，但你根本从来都没有了解我想要什么。我每次生气你都觉得我是在无理取闹，你明明不了解我，却总是要装作一副很了解我的样子。对不起，你说的这些我都认，你再相信我一次好不好？我知道我之前不该瞒着你，我知道不该让你一个人担心受怕，我知道我不该不信任你。你说的这些臭毛病我都会改的，啊！先给我回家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不哭了。我们先走了。我。我去上班了，你醒了记得吃早餐。记得吃早餐，三明治切得不好，别嫌弃。这么自觉。不行，不能被小恩小惠蒙蔽。